新浪财经的网友大家好，我是邢自强，摩根斯丹利大摩的中国首席经济学家。在过去2个礼拜，我和我的团队发布了2025年对全球经济和市场配置的展望。今天也趁着这个场合新鲜出炉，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对于全球形势以及如何影响我们投资的一些思考。我想聚焦3个话题。第一，美国大选尘埃落定了，美国新一届政府的政策对全球经济和市场可能造成的潜在影响和中国如何去应对。第二，对于9月下行以来中国一系列的政策取得了多大的效果，以及后续要实现打破低物价循环，使得企业盈利、老百姓的预期回到正循环，还有怎样的政策可以期待。第三，则是结构性的投资机会，特别是针对新质生产力在中国如何扎根落地，有哪些机会可以发掘，做一些浅显的思考。首先第一个话题，美国大选11月份尘埃落定，那么共和党大获全胜，很显然呢，它带来了很多变和不变。不变是什么？那就是以特朗普为代表的共和党的政纲，它的3大政纲，对外加关税，对内减企业税和严控移民，它反映了特朗普从他第一任上就开始一以贯之的思想，不忘初心。然而这3大政纲呢，在现实面前可能也会被迫妥协，因为形势变了，尽管人没有变。形势变的是什么呢？就是跟2017年特朗普第一次上台当总统时比起来，美国现在呈现2高1后的特点。2高是高通胀、高财政赤字，1后是经济周期处于后半段了，处于尾部了。这跟2016-17年特朗普第一届刚上台的时候，美国经济刚刚走出通缩，走出衰退，百业诞新，所以当时特朗普的一纸去监管、减税、财政刺激可以说点燃了企业的信心和热情，但是今非昔比了。在当前的基础之上，共和党政府的3大政纲是有自相矛盾之处的，大家可以细细品一品。对外加关税必然提高美国的进口的成本，企业的成本和老百姓的消费的成本都会水涨船高，引发通胀。与此同时，严控移民又会削减了劳动力的供应，这样也会使得通胀压力浮现。最后呢，对内还要减企业所得税，那就意味着美国现已经居高不下的财政赤字还是很难压下来，财政赤字的压力还是比较大。那本来通胀高了，美联储就没有多少的空间降息，再叠加财政赤字居高不下，那美国中央政府每年还款付息的成本不断上升，实际上未来1-2年很快就会达到它的历史高点，就是美国联邦政府每年还息的负担占它 GDP 的比例会达到历史高点。但我们也知道啊，美国的后任财长实际上他是比较重视美元的地位的，而美元的地位又部分建立在对美国财政可持续性的信心上。话说回来，就是形势比人强，那么最终呢，美国为了寻求美元的地位，可能它的财政政策也会讲究一定的纪律性，财政要整肃。在这个过程中，3大政纲自相矛盾，它引发的是通胀上行、经济下行、利率和付息的成本居高不下，可能也是美国经济不能承受之重。所以最终呢，共和党执政之后，这3大政纲也会进行一定的妥协，寻取中庸之道。那么它对中国经济的影响呢？我想3大政纲里首当其冲的当然是关税。最近1个多礼拜，特朗普总统还没有正式上任，已经发布了很多推特了，对于要对中国和其他国家加的关税做了一番宣示。我想呢，我们如果回过头来看，跟2018到19年第一轮关税战比起来，一句话总结，就是中国的企业和产业链应对起来更有经验了，对中国经济造成的冲击应该不会像2018年那么大了。原因有2个，一个是
中国企业的多元化，第二是中国产业链的升级。那这是什么概念呢？首先，从2018年第一轮关税战以来，中国企业减少了对美国的直接依赖，大家纷纷通过开始出海，在第三方建厂设营销渠道，发展新兴市场和其他的业务。那么6年之前，美国占到我们总出口接近1/5，现在只占中国总出口的14%。6年之前，新兴市场只占中国总出口的1/3左右，现在呢占到了43%。中国的出口市场多元化了，减少了对美国的直接依赖。第二点是我们的产业链升级了。6年多前，中国的出口产业链里面最大头的是苹果产业链，那就是手机啊、电脑啊、通信产品啊，这块最大。这块确实在过去6年有一些转移多元化的现象，去东南亚和印度去设厂。然而，在我们跟踪的12个大的门类的中国出口产品里面，只有这一个门类手机和通信产品，中国丢掉了一点点的市场份额。所有其他11个门类，包含了高精尖的资本品，包含了汽车、锂电等新三样等等，中国在过去6年都增加了市场份额。也就是说，中国产业链升级了，大家朝着附加值更高的方向发展。所以呢，出口的不仅仅是加工后的手机，很多包括汽车、高精尖的资本品都在迅猛的出口。所以从这2个现象，升级和多元化可以看出来，即使这一轮美国再次对华加关税，对中国经济造成的影响不会像2018年到19年那么大了。18到19年，中国的经济增速受到关税对外围环境的影响，放缓了1个百分点。这次的影响有望小于上一轮。当然了，大家也担心假设特朗普他不只是单打独斗，他是全面出击，对墨西哥、对东南亚都加关税，那么中国企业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重塑产业链、出海、在第三方生产，是不是将来会受到其他国家关税的影响？我想这个隐忧值得重视。然而，就像刚才讲到的，美国最终也是形势比人强。如果对中国和对其他国家都加关税，再叠加它的严控移民和对内减税，美国会面临通胀上行、经济下行的风险，最终迫使它做出一个妥协和中庸之道。这是美国新政府上台对全球经济和中国的影响，当然会有，但是中国最重要的事情还是把自己的事情做好。这样就回到了我们提到的9月下旬以来中国的一系列政策，到底现在这政策进行到哪一步了？对经济、对市场信心的影响能不能立竿见影的起到回到正循环的作用？我想我还是高度评价924以来一系列政策转向的积极意义。本质上，它打破了一些相对悲观的投资者或企业的一个论述方式，那就是过去3年多，很多人认为呢，在中国入侵时代之后，发展的重要性落后于安全，所以很多时候呢，经济增长居于其次，不太在乎了。我想924以来的一系列政策转向，恰恰是基于了决策层对社会民生、对要解决民生托底问题、地方政府良性运转问题、老百姓对物价和资产价格的预期问题做出的重要的表态。所以他就一举打破了某些比较悲观的言论和观察者认为中国的发展远远不如安全重要了，结果导致的不管是外资投资者还是内资的企业家很难享受到发展的红利了。这种悲观的叙事方式最近被打破了。所以我个人呢，不管是在香港参加的香港金融领袖峰会看到我们的很多决策层的高官带了一行两会一起来参加恢复外资信心，还是在新加坡我们公司自己办的亚太投资峰会，2600位国际投资者参加，大家对中国经济的关注程度都在迅速的回升，而中国决策层对恢复外资信心的重视程度也在迅速的上升，所以这是非常好的迹象。当然了，我们也承认当前很多长线资本，不管是企业家还是外资的这些长线投资人，他对中国经济的回升回到一个正向循环还处于将信将疑的状态，认为已经出台的第一波政策还不足以完全打破低物价循环的风险。那么当然我们觉得这个也属实，然而有了第一波政策，而政策背后的本质是为了社会民生恢复好转，
地方政府运转良性，以及老百姓对物价和资产价格的预期改善。那达到这些当然不容易，但恰恰因为如此，它也决定了本轮转向，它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季度的托底和刺激，它是一个巨大的逻辑调整，后续政策会久久为功。比如说，接下来会召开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我相信这个会议的定调依然是会采取支持性的财政政策和货币政策。我们预计呢，明年整体广义的财政，包含了表类的预算赤字率，包含了一些地方专项债和特别国债，会比今年额外增加2万亿人民币左右。这个是在地方政府化债方案以外的增量刺激，它会聚焦于比如说产业链的升级，比如说也涉及到一些房地产领域的库存收储和一小部分跟消费相关的消费品的以旧换新。那这些政策就是第二波政策，会在12月份经济工作会议之后定调，通常呢是在3月份两会前后让大家知晓它的数量上的细节。当然了，由于现在决策层高度重视市场信心，我们也在不同的场合建言献策，也许会有更多的场合、更多的发布会来跟市场沟通，提供前瞻指引，更早、更为及时的让大家吃一个定心丸，知道后续还有政策的具体的量级和头像。当然，我们也看到中国的房地产还在深度调整之中，即便经济工作会议之后的这第二波2万亿人民币左右的广义赤字的扩张，是否能够一举打破低物价循环呢？可能大家还在观察。后续还能不能有政策？我想呢，从去年4月份1年半前开始，我们就推出了中国打破3D、摆脱低物价循环的一个分析框架。这个框架里面认为，中国达到一个不管是企业的卖的产品和服务卖得上价，盈利水平回升，还是他更愿意聘人扩张，老百姓找工作更容易，对未来的收入预期好转，以及大家愿意消费了，愿意买房了，地方政府也收得上税了，各方面形成一个正向循环。要实现这个打破低物价循环，摆脱3D，那么最终呢要有3部曲，一个是重组债务，解决存量问题，包括地方隐性债和房地产债；第二块是刺激增量，特别是刺激消费，中间可以采取一些改革和刺激相结合的，比如说社会保障福利的充实的方式。第3步则是改革稳信心，稳定的是民营企业家的信心。那目前看到了924以来，第一项重组债务迈出了坚实的一步，在推出了地方政府高达10万亿左右的债务置换方案之后，我相信呢，现在地方政府捉襟见肘，甚至有的时候被迫炒企业家、罚没过头税等现象能得到好转。那么重组债务是迈出了较大的一步。然而后2步，一个是刺激增量经济，特别是消费；第二是改革稳定企业家信心，大家可能还在观察。但我想说1000道1万，本轮政策转向的核心原因是为了社会民生全面好转，是为了地方政府的运转重新良性，以及是为了大家对于资产价格和物价的预期走向正循环。正因为如此，随着社会民生的演绎和决策层对过去的一些思维定式进行反思，打破它们，我想最终是有可能迈出更大的步伐，实现我们提到的新3大工程。这新3大工程每一项都是上万亿级别，结合了改革和刺激在内的新举措，但是他们的发力方向更多的是消费，是需求，而不是传统意义上的供给、建设和投资。比如说，通过社会保障体系的改革和充实，使得0.5亿农民工在内的中低收入群体能够享受到包括就地医疗、就地入学、保障性住房、养老账户等等社保福利。这块呢，需要中央政府通过财政的方式来托底，把过去的一些还没有补上的漏洞给补上。但这个过程中可以释放大量的预防性储蓄，对消费起到中长期的推动作用。当然，它也可以结合刚才我们讲到的短期的消费品以旧换新等等补贴，特别是把补贴的范畴从耐用消费品的家电、汽车拓展到更多的服务类的商品和快速消费品。那么与此同时，第2大工程则是解决房地产问题。
那我们也知道，中国房地产的调整进入了第4年，全球经历过房地产大起大落的经济体，譬如说美国、西班牙、爱尔兰、丹麦、芬兰、日本等等，通常房地产的调整周期就是4到5年，除了极个别的日本长一些。那么这里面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中央政府和中央银行的资产负债表是否适时的承担起了帮它托底、缩短这个痛苦的调整时间的过程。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中国现在面临的一个问题是库存的堰塞湖，在全国新房的库存还有2000万套，二手房愿意挂牌出来卖的库存还有2300万套，加总起来4000多万套的库存形成了堰塞湖，导致了房地产的调整还在蔓延当中。但是1线和2线城市30几个省会级城市，它是有人口的净流入的，它是有对保障性住房的需求，因为当地存在着较多的外出就业人员、农民工等等。那么如果说中央政府出钱，用自己的资产负债表去收购1、2线城市的库存，把它改造成保障性住房，实际上是一举两得的，既减少了库存的堰塞湖，又使得我们的社会保障体系，特别是针对中低收入群体和农民工建设保障性住房有一个极大的进展。我们测算了1、2线城市的库存只有300多万套，那耗资2万到3万亿人民币，通过中央政府的资产负债表迈出这一步，就能解决广大农民工居住在比较差的生活条件甚至城中村里面的，这资产负债表迈出这一步，就能解决广大农民工居住在比较差的生活条件甚至城中村里面的